一年过了真紧吼，在座为可能旧年有参加哈，为可能新来不一定。今年的题目分两个部分啦吼，一个部分就是咱大多有强修的念佛三昧，大多做的念佛。可另外有一个部分，你讲主笔的一个心地的科学。为怎样会讲这题目呢？就是甲咱最近的一个科学的进步有关系，所以感觉那让大家来做了解这题目，应该真有意义也无一定。咱较大做为强修的阵，会感觉有啥物款的影响对咱自己？念差不多30分英语嘛吼，可能对咱自己有啥物倒一方面的影响？来看看。耳孔有听到啦吼，听到念佛嘛吼，有。影响是影响伫耳孔，毋是？嘛有念啊，耳孔嘛有听啦，一边念一边听。喙念啊，耳孔听。心就会影响。但是咱的心伫倒位啊？心伫心中。就是专注在哪里，心就在哪里。可能毋知有藏啥物款的部分有关系啦。伊是藏个脑有关系。咱定定咧讲一个脑的一个问题吼。今仔日阮要出来的阵，有一个技师带一个囡仔。真细汉，查某囡仔。迄囡仔生出来无偌久，医生这有问题哦啊！起头想讲是水脑，尾仔才知影讲这个所在有问题，偏肢体，这个所在有问题，伫这个所在吼，咱的正边的脑甲倒边的脑连的这个所在，伊个所在煞。不，咱普通人有啊，伊无啊，所以对伊的这个智力啊，对伊的行动，对伊的种种拢有关系，拢产生影响。咱过去有咧注意讲，这脑倒一区藏啥呢作用有关系啦吼。这大概也对有一个美国的一个工人个盖茨一个盖茨，伊做铁路工人，1848年的阵，1848年真正几年前啊，背上64年啊，1870几年。好，164。伊伫遐咧安装铁轨阵吼爆炸，一支折长的这个铁棍啊，你看折长的这个铁棍啊，一折长的铁棍啊吼，109公分、3公分粗的这根啊，更对伊的脑，但是真拄好无死的，而且伊的这个
认知的这个功能吼，无啥物差。譬如讲，伊的智力伊的知觉、动作、记忆、语言，这个所在拢正常。但是个性呢，产生真大的变化。过去真负责任，全部袂负责任嘛，真灵性善变，也袂对别人的关心。所以迄阵就讲，那伊到底是倒位受伤啊？后来呢，伊过身了后，伊头壳骨甲这个体骨拢收伫美国的哈佛大学内底，利用这个来改看到底倒位受伤。伊的迄个血气管更对遮过，更对头壳更对遮过，所以受伤的部分，都影响到咱人的这个性格。你看伊的更对遮，你看伊的更传对遮出来。所以后来，这科学家就发现讲。脑倒位的这个伤害，有倒一部分的这个功能会产生问题。这真济有这方面的这个报告，脑方面的这个报告，到底倒一个所在对啥物所在有影响？为先天的，还是这个后天的这个关系？甲咱的行为。甲咱的脑筋的想法有啥物关系？这方面的研究，咱台湾这几年真注重啦过去这方面的技术，拢是医学界里用，你注意咱脑部的这个。有啥物款的毛病安怎来治疗？还是心理学的医生看忧郁症的人的脑，还是倒一方面有问题的这个脑？这几年开始呢，你研究这个部分开始对人的心智，一般人正常人。伊的认知，伊安怎判断，这个判断力、情绪、意图，真无容易研究的。这到底是秘书真抽象的物件这难研究甚至自闭心。自闭性的研究，那这方面的研究渐啊进步，主要是真济对咱脑，我多人去侦测的这个仪器进步，因为咱人的这个脑的这个部分常神经的这个连接有关系啦。即那一个部分这三个部分有关系，还是这三点有关系？这是早期的研究真这一部分讲，这三点这三点内底，这两点是不是会产生一个？关联啦，所以目前真知影讲，其实咱脑的作用，常这种关联性有关系。这种的关联，甲这种关联都无共啊，它都是一条线尔，真啊，牵3条线。
啊是讲从这个因果关系，那线画安尼表示啥诶？右上较重要，是安尼讲？下面。这点较重要，为怎样？那是因，嘿，对，嘿，对，伊遮发生作用阵会影响遐，会影响遐，影响遮，这点过来影响遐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关键嘛，吼，那安尼呢？这点就变做。所以其实咱人的这个核心吼，从一个神经线甲神经线的信号的数量有关系。所以咱若某一个部分定定练习，所以伊迄个所在，是迄个线的迄个信号的连接特别强，所以真熟练啦。你看迄做体操，咱要转一个练转，就转袂来，伊会转足一个练转，真困难的动作咱做袂来，伊我都能做会来。练习，然后练习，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。那呢，自闭心的练习是毋是有关系？现在目前的研究讲，确实有关系咧。你讲吼，这自闭心吼，对别人的痛苦。迄同理心的反应啊，原来伫这些所在会较强，比别人较强。而且伊这个因你用这个初学的人，甲长期有你修行的人你比较，是毋是有啥物关系？因为试验呢，这个试验是用声音啦，痛苦的声音。悲心就是对别人的痛苦，会感觉同情哈。自心就是伊感觉别人袂快乐，咱想希望伊会快乐，这叫自心。迄自卑就是对别人的痛苦快乐，伊会反应。那别人快乐的阵呢，会欢喜，这喜心。这种的心一般来讲。做父母对囝儿较容易产生，吼。所以，因你做实验的时候呢，像这种实验是用声音，他都你介绍，对声音的反应，对别人痛苦的声音。还有一种实验呢，是互伊看内心有心象无，有啥物影像产生袂？不一定嘛吼，有的人有，有的人无啊，不一定。有的人念迄阵有佛像啊，啊无，咱你念迄阵安那念，剃头安那念，是。照你讲有影像呢，对不对？阿弥陀信金色，金色毋是影像，相好光明，各光明无定论，而且有别河呢，目睭，定亲四大海。宫中化佛啊，化菩萨拢无量无边，所以这里讲，咱的声音会引起这个咱人的心象较对啊。所以听到痛苦的声音，咱的反应最后会想起讲，到底是发生啥代志啊？到底是互拍还是安那？所以咱的这个听觉啊、视觉也产生反应。有怎样会知影呢？伊咧了解讲，咱人的同情心、甲理解别人、了解别人，这个部位是毋是有关系啊？所以伊就咧想讲，咱的情感、甲理解、甲了解别人，这个所在的这个连接哈，这个线安那牵啊，是毋是有关系？那他拄啊，伊知影讲，这是用看的啦吼，这看别人的啥物？面表情、感情面看会出来啦。这个是啥物看的表情？
惊，惊嘿，着惊的，欢喜的，生气的，咱的表情。所以咱念佛的阵，咱念的佛的是啥话？拢念佛的表情呢？你有看到念伊目睭，即个别号，念伊目睭，其实伫即个面部。所以咱念佛的阵，会使讲希望咱看众生是安尼看，安尼来看众生。所以伊做，这是会看，这是啊。猜到诶。咱来看到，切掉会安那心内心的会疼的款安尼，会疼。所以伊拢用各种的感觉会，互人感觉痛苦的吼。你看着别人安尼会同情袂，也是讲死较好。其实是看人啦，伊吼调工无要你看人。你若看到元修人吼，踢着哇！感觉讲真好，拍扑啊，会拍扑啊。咱毋免讲看着元修人，咱你看比赛就安尼啊。看比赛的时阵，你乌烟的吼，对，你甲加油的，若拍了好，拍扑啊。结果若对方拍了好咧，气到要死，对不对？比赛嘛咧，棒球啊，对方讲全力打，气到要死，对。咱家己讲一个打，欢喜个。所以看人，所以调工无要互你看人。手天下的人的手拢共款嘛，骹天下的人骹拢共款。所以咱对人的这个反应其实佛教咧讲的《金刚经》咧讲讲，众生对一合相贪着，这斗起来就变元修人。这斗起来就变做你亲爱的人。其实你甲分开来看手甲骹就好啊。你注意看伊，而且你注意到无？伊条讲用啥话？正骹倒骹，正手倒手，互你分别啊。倒一支正骹倒骹，这是正骹，这是倒骹。你看这倒骹嘛这是这边是倒手，这边正手。这是有刀啊插着，甲刀啊无插着，这个是正刀嘛这有插着的，这有夹着的，这拢无夹着的，这反应拢不共款看这个看到这种的这个情形，咱有同情心无？也是安那来看，结果伊发现讲其实某一个部分有影响就他都安尼讲迄个所在。咱这个五种这感官目睭所看到的，耳孔所听到的，这其实有一点真重要，咱有真清净的阿赖耶识，较清净的阿赖耶识。虽然看到迄种的印象真强的，伊会进入咱伫咱的这个脑筋内底。所以最近的脑科学拢知影这个道理啊，安怎呢？咱的这个大脑的神经网络你若有做过啥代志，安做过安比如痕迹。而且这个痕迹安怎留的？其实有真侪爱家己爱负责任，家己爱负责任咱目睭去看这个世界，咱头拄看迄种，头拄描述你看，你看人受伤，咱到底是不是会同情？不一定呢。咱头看到手甲骹尔嘛，你若看到人的面呢？都不讲啊，
所以咱去看这个世界，其实咱是用安尼看安呢，毋是真目睭所看到安尼。咱内底会建立一个相分影像。外口的环境是安尼，譬如讲，这是某某人的手。我目睭甲看到，这某某人的手，我伫这个内底建立一个影像。某某人，这个人若准是我元首人，我就希望安那，哇，伊上好安尼，上好互处罚，上好有啥物这个痛苦，所以你会感觉伊的痛苦，伊的痛苦你感觉欢喜，你幸灾乐祸啊。所以到底留啥物影响，咱内心其实是一个关键。咱头拄仔你念佛，咱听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大家感觉安那？感觉心真平，真平静嘛吼，会有欢喜。但是，敢所有人听着阿弥陀佛拢会欢喜？不一定诶。变一个声音啊，变一个外境啊，你到底安怎想？早起有一个技师来吼，伊讲，咱学佛的人，你念阿弥陀佛，拢念了关系啊。电话，伊做生意人啊吼，客户卡来，阿弥陀佛，哇，迄个客户受气的哦。我早起安尼透早，你着我念阿弥陀佛，因为世俗人感觉袂输念阿弥陀佛是安那，要往生啊。伊阿弥陀佛对来讲变做一个好像忌讳。你看阿弥陀，讲对不起，阿弥陀，我你个念没有？愈较受气吼。所以一个声音，一个影像，到底你甲伊当做啥货？当做啥物影像？其实咱人的心去做的，真重要哦。你若做啥物影像，这个影像就留伫你的脑筋内底啊。所以，若学佛的人知影这个道理吼，你着爱真注意先啊呢。你想要害别人的阵，先害着啥人？是安啊？因为你一定要想一个害的影像出来嘛，对不对？你一定要想一个冤受人，你唔开始受气，啊无你受气伫倒来。所以你一定想一个恶人的这个影像伫头去，你唔开始受气，结果受气先伤害啥人？伤害自己啊！你伤害，我要甲拍，我要甲安那，结果先拍家己。先骂家己，先受气家己，所以你若知影这道理吼，你就知影起烦恼实在是安那，真戆啊！起烦恼实在是真戆。贪心嘛是共款，你一定爱起一个贪爱，结果安尼，结果占袂了，挡袂了，嘛是自己。无买袂使，无安那袂使，无摕着袂使。所以世间人贪爱嘛是安尼来的，贪而不得哦。有的人你看迄少年人，原来失败啊，哇，自杀。对伊来讲，无多啦，无多人控制。迄种的心象，无多人控制。贪爱还如此，这个。另外一边受气嘛是共款，所以到底留啥的影响，咱家己会去创造。所以咱看到其实是内心所做出来的影像。现在目前这方面的研究的比过去较进步，会当了解讲到底是气产生啥款的反应，倒一个所在。倒一个所在连接线有问题。今仔日我要出发的阵哦，会开话是塞一个车要载阮来哈，塞出来说哇，车破风啊！
破风，叫华克斯，叫华克斯用伊的车载完，临时换司机啊，司机安尼驶，伊个路线煞驶对，驶对中央路这条，迄条是不是叫中央路？我唔知影，驶中央路。会开始平常时拢驶第几条路？黄河，黄河，所以念了无共路线，伊无识啊，无识个，念对，一般人较食惊，所以会主是车顶讲嗨啊，一声爱慢15分钟久啊，因为拢拄伫红灯，红灯停，所以路线不共款，这个产生这个时间的这个情形不共款。咱平常时脑筋里念嘛是安尼，倒一点，有的人神师，伊要做神师的路线拢开高速公路，一通就马上通到啊，马上就反应啊。有的拢是安那，有的拢无路啦，拢山路啦，要叫伊做神师，愈贵，搬山过岭，哇，真不容易，较做一出啊尔。这里目前的这个，对这方面的研究就知影讲，哇，这真有关系。所以对咱自己、对众生有利益的这种的路线爱开较大条的，开较济，这就对咱自己、对众生拢有利啊。社会上嘛是安尼，社会上你也想，咱社会环境，如果要做歹代志，真容易，哇，这种的社会都真痛苦。所以外口的世界，其实是咱脑筋的世界的反应。咱就需要高速公路，需要高铁。咱能安尼想，咱会去做成这个社会。但是咱这个社会，较少去想讲，要除了咱希望方便的食希望方便嘛吼。食衣住行拢影响拢希望方便，但是渐渐爱进步讲，因为咱人的快乐毋是单食衣住行尔呢，食穿这拢真顺利，这安定，这不一定会快乐。上重要就是安尼，除了这以外，我教你讲快乐的来源有3种。快乐来源一个安那呢？知足，为怎样知影知足？因为你知影诸行无常。咱今仔有这种的目前的这个诚心嘛，大家今仔会当来遮听经，某一个部分来讲，算个健康嘛，较无多人伫遮。但是咱唔知影讲，这是真不容易的代志。任何一个变化，拢会影响咱目前的情形。但是咱袂知足的，咱讲这有啥稀奇啊？我都应该安尼健康的，不一定呢，不一定的。任何一个因素，都影响咱的健康。有的是内底产生的，有的外口产生的，有的意外产生的。所以若知影对这种的想法，知影人知足，脑筋的路线若愈强，这种人愈快乐。其实咱人若有一口气，这就真不容易啊！咱可以当看，可以当听，搁有手，搁有脚，
会使讲哦，这真侪因缘，但是咱真正去甲想这样代志，知影真正了解无常这个代志，所以无容易快乐。所以这个路线无啥会通。第二点就是安尼，唔知影诸法无我呢，唔知影助人这快乐。有的人这条路线真通，所以伊的快乐的弯转吼，哇，源源不断，源源不断，源源不断。最后一点上困难，涅槃寂静，寂灭坠落。这个更加无容易啊！这就是烦恼，这个意思，所谓烦恼，有多人这对峙，这种的快乐，会使讲上大快乐。所以涅槃的意思就是烦恼袂输，烦恼袂输共常会共款啊。咱有一工烦恼对峙啊，会欢喜啊，咱世间人上惊会欢喜啊，会欢喜表示安那无救啊，但是烦恼的会欢喜，哇，这上界清凉无比。但是一般世俗人真不容易去体会这个清凉的快乐。这个烦恼断的快乐，这种人大部分有一个，可能跟普通人无共的所在是啥所在呢？咱甲想讲。你一生念念不忘的代志，啥代志，还是啥的对象，一直袂去一个，大概拢参家己有关系的代志嘛吼。但是如果你一生做东做西，有一项代志你无解决，有一个疑团你无解决吼，会互你真专心。对早起到暗时，对早起到暗时，拢袂输拢会在想这个代志共款。有一天想通啊，知影讲啊，所有烦恼都是这个根源啦，这个根源叫伊拍开去的阵吼，哇，迄种的快乐就是对遮来。所以。人生到底倒一个谜团上大？咱平常是罕得去想啊。念佛嘛是安尼，念佛内底有一个谜团呢。大家想讲今仔法师下讲谜团。毋是讲念佛爱有信心，信心袂输甲谜团无共款。其实你若想较深诶，其实同一项代志。真正诶信心是对谜团诶拍破来诶。念佛诶人上大谜团是啥货呢？佛伫倒位啊？心伫倒位啊？佛甲众生有啥物差别啦？心佛众生有啥物差别啦？这个谜团咱拍会破，这个谜团拍袂破，无可能有真正的信心，无可能有迄种完全的信心。佛教内底其实拢共款有一个谜团，是啥？我是啥人？
我生出来啊，我死啊，我生老病死，啊，这个过程是一个过程，还是安那？啊，将来对倒来要去倒位？所以，伫咱的这个每工对早起到暗时，也是咱一生有一个重心啊，咧生活的重心，迄个重心伫倒位？迄重心，你若我都能抓到一个适当的所在，这才会使讲是佛教上界重要的这个所在。咱平常时拢有一个生活的重心，大部分拢参家己有关系，家己也好，亲戚朋友也好，放伫遐真自然，无毋对。但是即个重心安怎去改变做佛教你讲的平等性、空性，这就较困难啦。生死平等，冤仇人甲亲人平等，自他平等，这就较困难，这个美团就较困难。这个美团的角伫倒位啊？这个角伫啥个所在？咱脑筋内底有一个角伫遐拍袂开，因为安那想啊想啊，就想伫遐来，想我伫遐去，我伫遐去，我拢伫遐我来我去。袂输佛教你讲的，袂输轮回共款啊，生死轮回共款啊，说来说去，拍袂开啦。讲这题目，希望大家会当了解。你讲念佛三昧，安那念，真正人的内心会感觉到讲，有进步无？有拍通无？你若安尼想的阵吼，你念佛的感觉就无啥共，袂讲单听声音尔啦吼。你感觉讲，我对这个声音的反应是啥物？这个声音代表是啥意义？甲生死的问题，甲烦恼的问题，甲众生的问题，甲佛的问题，到底啥物关系？那你念的时阵，你就愈来愈深，你知影会当看清楚，咱平常时脑筋对外口的世界的反应，到底是生出啥物款？这种的反应，平常时大家准备好势，因为。咱你讲无常的道理，啥时阵会发生啥代志，无一个人敢讲，会一定会安那。所以无常的变化，我听你讲哦，伫咱的脑海内底呢，这个心理的准备爱准备上大的极端啦。一秒钟有可能发生上好的代志，也有可能发生上歹的代志。这秒钟有可能拄到对你上好的人，有可能对你上歹的人，要甲害死的人，拢有可能。咱的心是不是准备到啥程度？所以你若有这个心理准备吼，每一分每一秒，内心起的烦恼，外口起的烦恼，就知影安那。真容易去消融啊，真容易去包容，真容易去对比。这种的，咱过去感觉讲，袂输修行，袂输念佛，袂输念伫空中共款，念伫空气中来款，过去就无啊。其实拢会留痕啊。留痕迹伫咱的脑海内底，咱自己有上大的决定权。你别甲当作三法，
你要给它当作佛，还是要给它当作众生？一念之差尔。当作佛，还是当作魔，还是一念之差尔。善恶也是一念之差尔。亲情要安怎转？一念之差尔。咱的感情要安怎转？一念之差。所以种种的烦恼，闻到外口的环境有真大的关系。但是咱上少会当把握6成7成以上，甚至有的人会当把握更较悬，8成9成，这是修行的进步的情形。所以看你的脑筋的影像，安怎去画，安怎去改，安怎去念。其实佛教你讲慈悲有4个心理作用，他对你讲的慈悲喜舍。有咱叫做4种的无量心4无量心啊。他都讲，一般父母啦吼，对囝儿的感觉啊，你那边啊，对所有的这个反应，你会感觉讲，没有冤仇，没有嗔恨的心，内心会快乐，这内心会使家己做啊，做这种的影像。而且呢，甲这种的内在的快乐，咱头拄啊念佛的阵，其实体会到，你体会拢是内在的快乐啊。因为头拄啊你念佛的阵，咱也无吃冰淇淋呐，拢也没有吃好东西啊。咱一般的快乐，大部分拢吃喝玩乐来嘛吼。你伫遐念，为怎样会快乐？这内在的快乐片满。然后呢，看我都能打破这个界限的分别。咱这快乐不是咱自己尔，希望所有的众生拢会共款，会当扩大无量的扩大。悲呢，袂输这个父母啦吼，对破病这个囝儿共款，病是种痛苦嘛吼，随喜。咱看到别人的成就，如果甲所有人拢当作家己的囡仔共款，家己的这个囝儿共款，你会真快乐啊！每次看到囡仔成就，安那快乐。上尾啊，这个舍，这袂输你老母喂囡仔你无用，你会用啊真自在啊！最近龙应台，伊前几年有写一本册吼，这本册叫做目送，目睭送。最后你写伊的囡仔，伊的囡仔已經20幾歲啊，大汉啦。伊講，伊吼漸漸較體會到安那呢，父女母子一場啊，只不過意味安那你甲伊的緣分的真。就是一直伫目送伊的背影共款。咱一生其实是安尼，咱最后爱目送啥货？咱最后爱目送咱所有的身心呢。咱渐拢会，起头囡仔大汉啊，有因的世界啊，囡仔爱目送，过来。咱的健康，咱的青春爱目送，最后咱的生命爱目送，送会行袂？甲好多人甲讲再见安尼，佮真欢喜，最后嘛是爱送啊！所以我定咧讲吼，这个咱来讲，你命中阵大拢希望我啦，人来助念嘛吼，上重要的是家己送会行袂？这个重要，细胞开始，渐生出来，对囡仔、大汉，咱人一些，其实拢是你目送。
咱今仔日爱甲肠的送掉，肠不管是成功失败，送掉。但是一般人较不容易做。肠别人对你好，对你歹，哦，你就挂心挂伫内底。这种挂伫家己的心啊，肠的代志过去啊，因过去啊。倒位产生作用，家己的心放袂下，伫脑海上，迄个结拍掉的。所以目前的科学会当互咱进一步去了解，其实咱的心智，咱有真大影响的这力量，莫该放弃，放弃就真可惜啊！咱今仔日你讲的这个重点呢，大概是到这吼。看有啥问题无？那无问题，就是表示讲，大家脑海内底，影像拢真清楚啊！安尼嘛真好。那安尼，咱今仔就讲到这吼。阿弥陀佛。